新竹县竹北市的交通尖峰，这里呢汽机车抢快，闯红灯多，尤其是光明六路、县政二路口，还有文心路、自强南路口，尖峰时段交通秩序大乱，车祸不断。而警方呢，从3月1号起又实施了科技执法来取缔，两个多月来，有效减少了44%的事故率。路上车子一台接一台，光明六路车流量大，光是今年3月交通违规就超过14000件，降低事故。竹北市两路口实施科技执法以来，有效减少44%的事故率。在科技执法之前呢，这两个路口呢都是因为上班时间往科学园区跟新竹市的车流量比较多，那所以有部分的车辆呢在会有违反号志的情形，或者是占用车道，导致于说要往其他行向的车流呢，它的行车方向被其他车辆给占用，那变成说会有一些车流秩序比较混乱，然后拥塞情形。竹北市20多万人口，上下班尖峰时段，汽机车抢快、闯红灯、违规左转，每天都在上演。尤其光明六路和县政二路路口，和文心路与自强南路交汇口，统计3、4两个月的交通违规案件，分别有24650件和460件，包含未依标志标线行驶、闯红灯、跨越双白线等违反交通情势。3月1号起，县警局在这两个路口实施科技执法，每月违规数逐渐减少。从3月统计到5月20号，死伤总事故数和去年同期相比，光明县政路口从25件降到14件，减少44%；文心自强南路口从23件减到19件，也降低17%的事故。这两个路口的科技执法项目呢，包含了闯红灯，然后未依标志标线行驶，还有跨越双白线的部分。那一样提醒用路人呢，就是要依照号志的指示来做行驶。那这两个路口也有时段性的禁止左转，所以请用路人要特别注意这个时段内呢是不要左转的。那在如果是禁止左转的时段呢，左转车道是可以供直行来做使用。那再请用路人特别注意。一场车祸会让宝贵生命消逝和家庭破碎，科技执法要达到不塞车、少事故、减伤亡目标。驾驶遵守道路交通规则，多份安心，更能不伤荷包。